看着，咱们日常炒做香菜用的专属辣椒，这个是长沙我湘菜师傅王木田大师，我们四兄弟给我们提供的这个一手货源腌制过的辣椒，它都有酸味，吃起来更抓口。这2年按照这个大家吃饭这个习惯，它不能光香，它的关键它的利口，它的酸爽，利用我们的特殊加工技术，就是叫太阳的味道，就是没有任何添加，就是让它自然发酵，保留它辣椒的原味，加上腌制长沙牌，长沙生产，长沙烟火气。这个就是我们的那个小炒剁椒酱，这个剁椒酱很厉害。这个辣椒主要以炒肉类为主，这个炒素类为主，它2个是有区分的。这个腊肉看这个，都有生产标识。这个腊肉这还在滴油，天一热都在滴油，这个超级好吃。肯定有人会猜出这是秋葵，猜错了，这不叫秋葵，这是湖南小炒肉里边用的那个辣椒皮晒干，青辣椒皮晒干。这个是我们那个红色年的一个特色菜，小炒肉用的这个青辣椒皮干的，哎呀，炒出来超级棒，类似于就是干豆角啊，或者是萝卜干啊那种干，但是辣椒这个干炒出来，它的口感别具一格，吃了以后一定会瞬间让你上头，绝对好吃。登峰就咱们有一手货源，而且口感好吃，在市面上很多这种辣椒，但能达到这个口感的，可以尝试尝试。